当年初一民众的爱也是不休假持续涌入，在慈济联络点民众自动的投入，跟着慈济志工穿梭在灾区提供协助，不管是环保工作还是送物资，都可以看到大家的用心。我们现在把第四站的水补满，穿着志工背心加入慈济行列，推着一桶桶的水到各个站点补水。跟在推车后面护着水的年轻人是杨宏达，地震一发生就来到现场。然后他一瞬间不到一分钟，我就先过来这边。然后我刚才有朋友，他父母也是慈济这边的，对啊，然后就直接一起来帮忙。我早上六点就出门了，因为是屏东的会员，所以说来这边看看有没有需要帮忙的地方啊。快手做环保的是林青松的太太严丽英。921地震时，她正好在台中妹妹家，地震的惊恐记忆犹新，灾民的心她能体会。大过年还是由我们在支持他们，希望他们能够放宽心，然后大家都平安。熟悉电脑的年轻人是慈济服务站的大主力。将心比心啊。那如果今天我们是坐在那里的人，我们也会希望说能够给我们一些不管是怎么样子的协助关怀啊，或者是什么，很感动。他们会来说我们可以做什么，其实我们真的看到人间有爱，爱从八方涌入，盼的是尽自己的一份心为受灾乡亲抚伤痛。大爱新闻派记者郑瑞平台南报道。